妈，今儿早上吃啥子呀？你还吃得安静嘛？我说把你老汉儿昨晚上烧了个牛肉，让我来吃面。这8点多钟哪儿干嘛？来也弄我特别西洋吃。妈，你没拍点青菜哟？你去土豆茶点腾腾茶噻。哦哟，今儿太阳好大。来来来来，哦，妈妈呀，好大个赖给包呀！你一天那么清早早的做啥子啊？很大个赖给包，你看到比我后头还凶些。吃早饭没得，朋友们？我们今儿早上吃牛肉面咯。最近我们家那个小面条呢还升级了哟，比之前还要好吃些。用的时候要给它搅一搅，平时吃凉拌菜、炒菜都可以用。妈，喊老汉儿吃面呢。牛肉加钱，牛肉面香菜是少不了的。这个吃面了的嘛？对了，朋友们，要是你们平时还也喜欢吃面条，可以去蒸一坨我们家的小面条来回去哦。除了吃面条，还可以吃凉菜。那个天哈，拌点啥子青椒皮蛋呐，拌点夫妻肺片，拌点口水鸡，好吃得很。有需要的朋友，那么再把链接给你们放到视频的左下角。哎呦，豪华版牛肉面咯，那个是。这个是个人出行安用。那么在主要个牛肉面好吃多嘛？这也是个人煮的那也是的。老板吃啥才看到不对啥？啊，我都是那种。哎，闻着多闻多了不去了。